苹果烂了一小块，切掉之后到底还能吃吗？啊，烂苹果，丢了！你个败家玩意儿，我就烂了这么点，切掉不就好了？咋这么浪费呢？别听他的，千万不能吃。像旁边这哥们儿，只是运输途中的磕伤，是可以吃的。但他这种发霉的，属于内部病变，里面已经被霉菌污染了，霉菌会产生毒素，吃了可能会食物中毒的。有毒的地方已经切掉了，剩下好的怎么就不能吃了？我劝你不要吃。水果一旦发霉，病原微生物发生化学反应，产生的有害物质会从腐烂部分慢慢向其他部分扩散，即使很小范围的腐烂，此时苹果生面可能也已经出现了变质。抓人，一定要统一整个苹果。这时苹果营养价值下降，吃了这样的苹果还可能会造成消化道不适，出现腹泻、呕吐等症状。我把我自己加热一下，消毒杀菌不就能吃了吗？加热只能杀死部分霉菌，但已经产生的毒素无法完全消灭，所以还是不能吃。把我扔掉，也太浪费了吧，好几块钱呢。身体重要，钱重要，为了几块钱拿健康冒险值得吗？你们说烂苹果该扔还是该吃？